在统计图当中，历史对话记录，选择条形图，接着选择堆叠，进行定义。主要的变数选择到类别轴当中，次要的变数选择到定义堆叠依据，最后按确定。在统计图当中，选择图表建立器，在长条图当中选择堆叠长条图，主要的变数选择到 X 轴，要堆叠的变数选择到右上方，按确定。